小偷为了掩人耳目偷东西，首先跳了一段舞蹈。男子穿着长颈鹿服装，打算把偷东西嫁祸给长颈鹿。所以今天探讨的话题就是九个让人大笑的愚蠢小偷。偷鞋的女子。新加坡人习惯把鞋放在门外面的架子上，谁都不会想到居然有人偷鞋。这两名女孩走到一个鞋架旁边，开始挑选今天打算偷的鞋。从摄像机中看出来，有一个女孩是光着脚的，或许她是因为没鞋穿才来偷鞋的吧。她们听到房间内有动静之后，吓得落荒而逃。跳舞的小偷。华盛顿警方公布了一段小偷的偷盗视频，这个穿着蓝色夹克的人就是小偷。他先是小心地环顾四周，然后突然在门口跳舞，跳了一会儿就蹲下拿走了别人的快递。这年头不会跳舞都不敢出来偷东西了。蒙面小偷。为了防止被警方从摄像头中确定自己的长相，小偷往往会蒙面。这个小偷为了不被警察看到脸，就在头上套了一个鹿的头套。这个男子更有趣，他穿得像一个长颈鹿，难道是想栽赃嫁祸给长颈鹿吗？调查后发现这名男子似乎有精神类疾病，他并没有偷什么值钱的东西，只是偷吃了一块甜甜圈。路易斯安那州一名住户的家里遭到了入室盗窃，犯人为了不让警察从摄像机中看到自己的脸，就在自己的头上套了一个桶。被暴揍的抢劫犯梅里迪斯是一个武术教练。一个男子驾着车经过梅里迪斯，打算抢走梅里迪斯手中的手机，但是梅里迪斯抓住了小偷的车，然后轻易地制服了小偷。这个小偷不该偷一个武术教练的，还真是偷鸡不成蚀把米。愚蠢的抢匪。当詹姆斯走进一家伦敦南部的银行时，一名抢匪也进来了，抢匪手中拿着枪，但是细心的詹姆斯突然发现抢匪手中的枪并不是真的枪，所以詹姆斯从附近找到了一个灭火器追赶抢匪，并成功的抓到了抢匪。这个抢匪抢劫都不能用点心，找了一个假的那么明显的枪。撞到门的抢劫犯。澳大利亚的一家购物中心中，一个男子从一个妇女手中抢了一个包，然后他急速狂奔，但是他没有发现面前是一扇玻璃门。没错，和你想的一样，他直接撞到了玻璃门上，玻璃碎了一地，他也被撞迷糊了。看来这个购物中心的清洁工把玻璃擦得非常干净，都能让小偷直接撞上去。吞戒指。52岁的柯利到一家珠宝店看钻戒，他很想要这个价值20000元的钻戒。员工和柯利说，我们要关门了，这个钻戒要放回柜台了。柯利不但没有把钻戒还给售货员，还一口吞掉了钻戒。等到警察来到的时候，他嘴硬说自己没有偷钻戒，然后警察把他带到了医院照了 X 光，果然在柯利的胃里发现了那枚钻戒。笨小偷。一名男子打算偷走一家小商店中的自动取款机，他开了一辆车，并打算用铁链把取款机拉出来。他把车停在门口，然后砸碎了店里的玻璃，从玻璃钻了进去。后来他发现这个链子的长度不够，就只能生气地离开了。真是太笨了，偷东西之前都不测量一下。被吓跑的抢劫犯。几名抢劫犯打算抢劫珠宝店，当他们进去之后却被吓出来了。当时店里只有店主人一家，店主和他的家人每个人手上都拿着一把剑，抢劫犯都被吓跑了。听说长按点赞会让你好运连连，评论区留下你的观后感吧。